有时候真觉得他们太乖了。今天大雨不停，估计会升级到红色预警。爸爸就给孩子请假，在家自主学习。我早上睡得沉，压根没醒。俩娃全程安安静静，一点都没闹我。起床才发现他们早就自己待着了。翻看监控画面，心里一下子就软了，又惊喜又感动。不吵我睡觉，还自觉惦记着学习，完全不用我念叨督促。看着他们专注的小模样，突然觉得这种不期而遇的懂事与温柔，才是岁月给我最好的馈赠。